已经是一个非常优秀的跳远以及跳高运动员。哇！没有没有没有，不是专业的，就学校里面会那个体训队。哦。最好的前练过跳，贝越式跳高跟跳远。最好的成绩得过第几名？我那时候在区里吧，北京市海淀区的那个前三，一般我都是一二三都有过。哇！哎，还不错还不错。这样吧，首先我们就要来先测量一下大家每个人跳高，看看你最高可以跳多高。我们来问一下 Cibo。你会不会打篮球？篮球喜欢吗？会。那么一般你跳高的话，篮球我会。啊，你篮球的话，一般你打篮球，你跳可以最高可以跳多高？这种多高？这么高是这么高？这么高吗？能跳这么高？原地跳这么高的话，一般不是灵长类，是羚羊。那李凡们一般在什么情况下跳到最高？贪婪那个时候。一起进入我们的跳一跳。把这里看，各位，这个板子呢，总共是，如果谁可以跳到三米以上，我们现场就叫做孙悟空。大家看一下啊，在我们当中，你们认为谁会跳得最高？方林觉得？我觉得郝丽。郝丽，你往这里看，力扬的话，他人家是专业的运动员。对，我就觉得有力量就会跳得最高。对，力扬，我其实以前还好，现在因为脚受伤嘛，开过刀以后就差很远了。但是知道我们这一轮的这个惩罚措施吗？末位淘汰制，谁如果说是跳的最高就被淘汰，是跳的是最低的那一位的话，就会被当蟑螂来踩。我这是开玩笑。那么怎样是正确的跳的这个方法呢？我们这轮呢，我们是要每个人看最高你能跳多高。首先我们请我们当中跳的，我们自己感觉跳的是最矮的那一位，先来示范一下，好不好啊？小白，好好来，向凡旁边的方林，来往前一步走。不行，我不承认，不承认也得面对。抓紧时间了，抓紧时间了。好。来，做好准备，三、二、一，跳。怎么了？有到一米吗？大，不大，别到这儿，不大。我觉着比两个西瓜能稍微高一点。两个西瓜。好，告诉我们正确的是多少？七十。谢谢妈妈给了我一条修长并且能直立的腿。两条，谢谢。等一下，做人要有数，你知道吗？哎，对。七十只不过是一个基础。我相信接下来的每一位都会跳比这个高的。谁？好的，往前一步走。来，好的，来，好的，做好准备，三、二、一。哇！最终的成绩是九十。一浪还比一浪高。没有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将请力扬上台给我们来展示。在这里，不跳了吧？在这里，我们正式宣布。最终的获胜者冠军是我们的刘力扬，谢谢。谢谢，都高明了，五洲乐团。这个就叫做捧杀。你先夸了他，他不使劲跳，那对得起谁？好嘞，做好准备，来。好，加油，加油。好奇特的动作，七十。好，成绩多少？七十。哎，也不错。亮，你已经达到一个高水平了。来，掌声鼓励一下。好，接下来是珊珊，珊珊，珊珊，拭目以待了。开始，开始。六十，好，六十还不错的成绩了。六十，好，按照我们刚才的这种跳法的话呢，一般人他会选择的一种跳法。这个成绩大差不差也就这样了。我们的主持人和嘉宾已经完成了第一轮测试，现在来看一看他们的成绩吧。各位嘉宾的成绩公布完毕，一对神秘的弹跳能手也已经跃跃欲试了。他们是谁？他们又将给嘉宾提供怎样的弹跳妙招？不要走开，广告之后答案揭晓。